耶稣基督，感谢你。在这个时阵，你听候你的感谢，你期盼阮的心满有信心，要来迎接你的感谢。主感谢你，在2000年前，你已经感谢你啊！伊个世间诚做人的样相，相比经过人所一切所要拄着的痛苦、忧伤、快乐、也目屎、悲伤的事，总是你无犯罪，你家己诚做迄个圣洁的羊羔，互阮会使透过你，至圣的上帝。搁一届三个节日，主啊，今仔日阮三个组织，阮就咧听候，阮咧祈拜，互阮的心亲像早时遐个伫听候，弥赛亚来临伫遐个需要帮助，伫个困苦中间的遮个以色列百姓。主啊，阮知影，阮世间人会亲像因共款。阮伫咧黑暗的中间，阮需要一个光灯，需要真理来光照。阮知影，阮安那行踏伫阮人生的路。主啊，虽讲阮即时伫咧现代的时，阮已经领受了耶稣基督你的救恩，总是主阮看阮的环境，看阮家己，阮常常还搁伫做困惑的内底。主啊，阮求你帮助阮，阮在听候的时阵，搁一摆去静阮的心，阮会使亲像迄当时玛利亚，天使回应讲，我的心尊主最大。主啊，互阮无看当世间的遮个事，阮会晓来独独仰望你。所以，阮若少量伫阮中间，搁伫个病痛、困苦、软弱、失势，才会阮的兄弟姊妹亲人中间。所以，求你特别引领伫个因的中间，当阮面对人生的苦痛，当阮较需要主上帝你的稳定甲引带。阮一日一日，伫你的稳定内面，阮来经历你的同在，你的平安。就是你来到这个世间，你的应允，主感谢你，求你来接纳阮的敬拜甲学论，你圣神在你的中间，感谢主。阮即时要用你家是阮的祈祷文，做伙出声来祈祷讲：我是天的爸，愿你的名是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是正，是地里亲像伫天里。我的日食今仔日我下面我的国有，亲像我下面国有我人。有你做案你的事，你叫我脱离迄个歹，你国万年永恒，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来啊，咱就摇花手歌，咱就到伊的面前感谢伊。
耶和华是大的上帝，地深的所在伫伊的手中，洋海属伫伊是伊创造的。来啊，咱就鞠躬敬拜，因为伊是咱的上帝。今仔日恁若听伊的声，今仔日的圣经是这对创世纪24章第1节到28节，我来读。24章第1节，亚伯拉罕年纪渐渐老，在来伫一切的事的顶面，耶和华拢赐福予伊。亚伯拉罕对管理伊专业同老的仆人讲：，请你将手放伫我大腿的下面，我要叫你指着耶和华天地的主咒诅，唔通为着我的囝带即个迦南地中间的女子做某。你爱我本地本族去，为着我的后生以撒带一个某。仆人对伊讲：，若是即个女子唔肯缀我到即个所在来，我必须要将你的囝带转去你原来出来的所在吗？亚伯拉罕对伊讲：，你爱坚持，唔通带我的囝转去遐去。耶和华天顶的主捌带领我离开爸的家甲本族的地，对我讲话，我就怎讲，我要将即个地赐予你的后裔。伊要差遣使者伫你的面前，你就通对遐为着我的后生带一个某。若是女子唔肯缀你来，我爱你所咒诅的，就甲你无关系啊。只是唔通带我的囝转去到遐去。仆人就将手放伫伊的主人亚伯拉罕的大腿下面，将为着即个事伊咒诅。迄个仆人对伊的主人的骆驼内底取了10只，并且带这伊主人逐样会知边起来，比索不达米亚去，到了拿好的城。天要暗，见女子出来抢水的时阵，伊就叫骆驼跪伫个城门外的水井遐。伊讲：耶和华，我主人亚伯拉罕的上帝啊，求你施恩，互我的主人亚伯拉罕，互我今仔日拄着好的机会。我即马徛伫个井边，城内的女子拄要出来抢水。我倒一个女子讲：请你摕你的水缸来，互我啉水。伊若讲请啉，我也要互你的骆驼啉。原迄个女子就真做是你所备办，互你的奴仆以撒的某。安尼我就知影你施恩互我的主人。话还未讲了，不料特别甲肩胛头开了水干出来。特别甲是比托利所生的，比托利是亚伯拉罕兄弟拿后的某列家的囝。迄个妇人人极其的水，也是在色女，也毋捌有人亲近伊。伊来到井边装满了水落起来，仆人走前去。伊讲：求你将干仔内的水，互我啉一寡。女子讲：我主请你，伊就紧紧将干仔放落来，用手来放水互伊啉。女子互伊啉了，就讲：我阁为着你的骆驼来抢水，叫骆驼也啉了会饱足。伊就紧紧将干仔内的水倒伫个槽里，阁走去到井边来抢水。就为着所有的骆驼来装满了水。伊迄个人主神看伊一句话也无讲，要知影耶和华赐伊通达的道路也无。骆驼啉了，迄个人就摕了一个金管差不多重半色克的，2个金管重10色克的，互迄个女子讲：
请甲我讲，你是啥物人的查某囝？你的父亲的厝的父阮所通住的所在也无？女主讲，我是别家甲南户的囝，比土烈的查某囝。就讲，阮兜的所在有一济济的牛草，也有通住的所在，嫁人就看头，摇花落败。讲摇花，我主人阿伯拉罕的上帝是应该称颂的，因为伊不断用主爱诚实款待我的主人。伊教我，摇花伫我的路上引带我，行到我的主人的兄弟的厝的。女主走转去，照着遮的话，甲伊的老母甲伊厝内人讲。以上是上帝的话。咱今日牧师继续要甲咱讲到的题目是我哪会知？谢谢大家平安。咱做伙同心来祈祷。听完之后，阮过来一边来到你的面前，向你求讨，愿主你的神，甲阮三脚同行，做伙看，通过上帝你的话语，愿主你帮助阮伫生活顶面得到快乐，阮的信仰将做阮日常生活顶面实际的帮助。多谢你，同心祈祷，靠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足久以前吼，有一个足好唱歌的吼，一阵仔已经过身啦，做 Whitney Houston。Whitney Houston 伊有一条真出名的歌，伊唱足侪歌拢真出名，拢真好听。伊即条歌就是讲吼 ，How do I know？How do I know？ 我要哪会知？上次听迄条歌，伊的歌词吼，就是一个查某囡仔，基本上应该是一个查某囡仔，伊看介意一个查甫的吼，总是伊毋知影讲即个是毋是迄个，就是迄个伊一世人要甲伊做伙啦。迄个歌词伊就是伊家己，敢若伫家己讲话吼，我要哪会知影？我应该安怎吼？煞落后壁伊迄歌词有一句话讲 ，Just trust your feelings 吼，伊就是相信你的感觉。最后，我想，咱真侪时阵拢是安尼哦。你若无甲试看卖，你永远毋知，对无？你若无甲试看卖，你永远无可能知影。你看到一个人，你介意，你知影讲我是毋是有可能？哦，你若无努力看卖，你要哪知？阮真侪人去到新人医，定人就会问嘛吼，先怎你来到新人医读册？因为我有感动啊吼，上帝感动我，有侪人会得到感动啊，总是你若无甲试看卖，你要哪会知？我伫阿基的婚礼顶面哦。我就拄好找到一段圣经，因为这是阿伯拉罕，伊为着伊的细囝吼，伊为伊的后生以撒准备要娶某，伊就派伊厝里人转去伊的故乡去帮伊找。伫这个故事吼，咱知影这个阿伯拉罕的故事已经渐渐到要结束了。看起来，这个土地对阿伯拉罕还是真重要，因为因兜迄个请的吼，就讲，万一伊若迄个查某囡仔人，我缀我转来吼，古早无相片通好看，无吼，阮头家的后生吼，生了袂歹吼，伊若无爱甲来免咯，因为伊若无爱甲你来吼，就无要紧啦。到遐为止，总是你爱 ，you have to try， 你
你都要去做这样代志。这是我的期待。所以因兜这个请的吼，这应该是伊个 butler 吼，掌管所有的年纪上大的、上介有、上介资深的，甲这样真重要的代志交代伊就出发。因为我发现到伊敢若嘛，伊甲阿伯拉罕的故事有小可共款。伊毋捌去过迄个所在，伊敢若听阿伯拉罕讲啊，大概是倒位吼。我有一个小弟做拿货，去到迄个所在吼，你对遐找一个查某囡仔，哦，通互我的后生做伙，那真趣味吼。这个萝卜皮带足侪好面哦，带足侪礼物，就是去到迄个所在，讲遐有一个塔叫做拿货啦，就是拿货的城吼，拿货的塔。哦，原来伊的小弟吼已经变大家族啊。伊去到遐，伊开始找吼，啊，你看真趣味。伊用一个真，我读起来是真熟悉吼，台湾人定定用的方法。我毋知影讲这个是毋是对的，对毋对是，我就祈祷上帝讲，啊若发生啥物代志吼，啊若照安尼吼，安尼就是即个。我会记我有一个。同学有当时伊嘛捌做这种代志。讲今仔我来去聚会吼，兄弟啊，迄查某囡仔来吼，表示伊一定是，伊明明就知影伊逐礼拜拢会来。兄弟，那总是伊毋知影拢是啥，伊拢即马吼后人出来请水吼。啊，伊若足好意吼，伊若足热心的，足热心啦。我甲讨水，啊，伊若主动佫讲，好啊，我摕水互你啉吼，啊，刷落你的路途吼，我拢请水互你啉。啊，安尼这吼，这上热心的吼，就是伊。啊，就照安尼去做啊，伊照安尼去做。无想到讲，真正的吼，差不多拢照伊所想的安尼吼来食。但是因为你感觉真趣味吼，这个故事吼，咱已经学看圣经吼，讲代志若是上帝的意思吼，迄个讲故上伊个代志甲咱讲。啊，食咱想到这，咱就已经看到几落项代志。头一项，上帝无甲阿伯拉罕，我无看到讲上帝话临到阿伯拉罕。阿伯来讲，你就爱派人转去厝里，转去故乡诶，甲你诶后生带一个某转来，无即个。第二吼，转去故乡，伊佫强调吼，伊家己强调吼，转去我故乡，我本来诶所在，阮本族。你上帝讲吼，你爱离开本族、本家、即敢若。something 安尼拄好冲突，但是无论安怎吼，伊真顺利啊，吼，伊真顺利。我感觉这真趣味吼，因为你敢知影吼，真侪代志吼，上帝用稳，上帝是足活的上帝哦，上帝有真侪物件交互咱，因为咱有自由意志，你家己会当做决定。我记得我细汉的时阵吼，有迄比我较乖的囡仔，听到讲哦，爱尊叹上帝，逐项都爱尊叹上帝。去到麦当劳要点啥物菜，就要祈祷，上帝我点啥？我会记得阮主流老师讲，上帝相信你会当做这种决定，因为虽讲吼，迄个 exercise 袂歹啦吼。知影讲我大项代志、细项代志，拢爱尊叹上帝。讲你祈祷煞了，你有
感觉上帝讲将富卖家。其实咱某一程度，咱会当家己做决定，但是 keep in mind 讲尊重上帝的代志，旨意是好的。但真侪时阵，即个故事咱看伊讲，侪时阵吼，上帝永远伊发生。虽讲毋是上帝意思，上帝当初甲讲你爱离开啊，离开本家本土，但是伊要倒转去带新妇吼，上帝敢若嘛点点。你知影吼，伊表达讲咱疼即个细囝，咱上帝疼咱，你嘛上界大的疼是啥？上界大的疼就是吼，用阮即个细囝，伫伊毋对的中间得到学习 ，learn from their own mistakes。迄毋是上帝意思哦。总是上帝点点。我感觉对东洋人来讲哦，这敢若足困难。对西洋人来讲，敢若因敢若较会晓把握即个重点。对咱东洋人来讲吼，那安尼吼，咱无敢若无负责任嘛吼。你要叫迄小条啊？哦，你要叫人烫着。但是伊上帝互咱看讲，伊互伊吼已经大人大种啊，互伊家己做决定。那无论啊吼，伊去到遐找即个即个请的吼，去遐找到利比加吼，我真趣味吼，落尾敢若嘛照安尼行啊吼，你感觉伊的方法敢若咧跋杯的吼。哦，伊若安怎吼，即个就是啊吼，伊要来知。但是我嘛感觉真趣味吼，上帝敢若落来，互咱人有法度理解的程度，互咱经验着上帝旨意。伊对头到尾，伊毋知影，总是伊感谢上帝，迄个伊毋捌的上帝，是伊的头家的上帝吼。啊，伊跪落来感谢伊个，哦，真正像是阮头家讲的，你替我开路。上帝敢若倒来，互咱人有法度理解的程度，互咱会当经验着伊。总是咱爱学习吼，咱总是爱找着平衡吼，嘛无需要讲因为安尼吼，即马后摆逐遍做代志、做决定，拢用即种方法。那安尼吼，敢若嘛无啥好吼，对，应该当用搁较好的方法，搁较负责任。轻要负责任的方法，那安怎做轻要负责任啊？我头仔讲吼，真侪代志咱毋知影，咱无把握，咱对咱未来毋知影代志，咱都是会惊吓，因为无把握。但即段故事敢若当真时啊，互我得到一寡鼓励，知影讲哦，大概迄个原则是安尼。你若无去甲试看卖，无去努力看卖吼，你要哪会知？你无可能知影。我敢若会当尽我的气力，因为阮头家爱我做这样代志，我尽我的气力去做，去行。我回头转来看的时候，我才知影讲啊，是毋是上帝有替我开路？这是毋是上帝的旨意？就是时阵，我甲新学生分享的时候嘛是同款啦，也是教会的青年因后感觉上帝呼召因的时阵，哦，你若无甲试看卖，爱进来咯，哦，毋是讲去遐问一个导游试看卖啊，吼，无准备考试，嘛会当摕到100分，那安尼才是上帝意思。安尼根本就无负责任嘛，敢毋是？我都爱骨力拍拼，尽我的气力去考神学院，入去了后，好好啊读册，好好啊认真拍拼。出来了后，咱嘛是尽咱的气力。
咱无论咱找工作，要去倒一间公司，是毋是要家己创业，找一生的谈判，拢同款啊。咱靠着咱有限的知识，做咱上好的决定。做迄个决定了后，咱尽阮的气力要甲做好。干那即个方法，才有法度证明讲，迄是上帝的意思，嘛，才有可能去超做讲，是毋是上帝对我的期待甲旨意啊？一生会拍拼，兄弟姊妹，你敢遐有把握？讲坐伫你边仔迄个看守啊，是上帝对咱的旨意。咱要哪知影？你要哪证明？是毋是敢若嘛是用一世人的时间、骨力拍拼，要负起咱的责任？嘛，只有安尼回头转来看时，咱才知影讲，这是上帝为我所安排的。上帝对咱有一个计划啊，对每一个人拢有一个计划，一生的计划。我若无去甲迄个找出来，我若无骨力拍拼，我要哪会知？总是有当时啊吼，咱嘛咧找背景啊，对无？哦，我会记得我的老师甲我讲，你若毕业了后吼，传道你传10当去啊吼，无人因为你所做的服侍来信主，你就来考虑看是毋是你家己伤过冲动。总是迄个过程是足重要，咱爱骨力拍拼。这段时间吼，感恩节、圣诞节伫要到，咱真容易讲，我头转来看，一年过去，伫要结束啦。上帝安怎引带？咱即当发生啥物代志？渐渐学习数算上帝恩典。伊拢昨才甲我讲，啊，咱实在是，真幸福。因为上帝恩待我，对阮回头转来看过去，阮结婚了到即马，特别是过去即当，上帝安怎引带？我较想，我嘛袂想讲来到 Texas。我会记我头一遍来，我就讲，这后摆大概袂来啊，因为我头一遍来在 Houston， 热到要死，还讲，但是上帝引带。来到遮，发现到即个家庭足古水吼，有台湾味，总是嘛有美国味。咱遮的人真好斗阵，但是我吼，你知影咱有当时啊吼，装伤紧，咱拢想要看到迄个结果啊，咱拢想讲迄个结果若是好的吼，才是好的。就看即个萝卜伊去找吼，伊若敢若找无着吼，伊无达成伊的任务啊。咱真爱看到有好的结果。总是我渐渐发现哦，有做阵物件吼，特别是基督徒，有做物件，有做代志吼，咱爱学习讲吼，咱无一定看会到迄个结果。譬如讲，咱的目标有一个足大的目标吼，就是互上帝的旨意吼，行伫对面，亲像的天命，行伫对面，亲像的天命字，对无？总是咱可能爱学习讲吼，有可能哦，可能是我已经半百啊吼，开始有即种想法，我可能都爱想讲吼。可能都要开始学习要接纳讲，有可能我看袂到迄个结果。
总是爱靠着信心，无放弃，犹原有迄个期待，继续努力打拼一世人。若是过去吼，过去若是我的个性吼，我若看袂到迄个可能性吼，我可能就无想要搁来试看卖。这个咱投资真神啊！我想咱东洋人的气质，拢爱看到迄个目标，啊，都爱算好吼，看有可能达成无？成功率有偌济吼？啊，有超过有八成的把握，我才要甲试看卖。啊，若无了时间要创啥？哦，了迄精神。总是我即摆渐渐发现着，有诶物件是无法度安尼做决定的啊。有迄隐形的价值的物件吼，咱就是爱继续努力打拼。所以我即摆吼，我倒转来啊，渐渐学习讲，敢若是迄个过程。我忽然间我想着讲，我细汉时阵吼。我伫教会内面，我有一个大哥哥吼，迄大哥哥捌甲我讲一句话吼，伊讲你知影吼，你感觉足苦恼吼，约查某朋友拢约袂着哟。我甲你讲一个秘密哦，是迄个过程啊，是迄个过程，毋是迄个结果啊，迄个过程啊。以前我拢听无伊咧讲啥，我无想讲即个大哥哥吼，即摆我头转来看，伊敢若足早熟啊！伊讲话敢若50-60岁的人，伊讲是迄个过程，迄个过程才是迄个上较有价值的所在。也是因为咱当地骨力拍拼。虽然有当时啊，咱已经知影讲，即个我可能伫上帝呼召我倒转去天顶的家以前吼，看袂到迄个结果。总是咱犹原骨力拍拼，迄个目标来咧进，这是咱共同的目标。但是因为你对咱的人生、个人。啊，甲对 corporate， 对咱的教会，有一个期待。你看到迄个目标，然后有当时啊，感觉无啥可能，因为看袂到迄个可能性。总是圣经搁一遍互我看伊讲，有当时啊吼，咱来小可做一寡调整，无的确是因为咱。已经超过啊！你要知影，咱的信用对头到尾，拢毋是咧讲迄个结果啊，拢是咧讲咱有尽力啊无啊。上帝互咱的迄个标准哦，毋是讲你有带几个人信主啊，是你咧带即个人的迄个过程啊，咱尽力啊无啊。兄弟姊妹。伫咱身躯边吼，咱看到的，咱有迄种负担的吼，咱对咱规个教会整体咱要做的代志，咱开始有 focus 啊，有找到迄个宣教的对象。我知影真侪时候吼，咱真容易讲有感动，啊总是落尾就甲囥对边啊。Happens to the best of us， 毋是干那咱会安尼啊，你毋知影有当时啊，无输嘛会安尼，总是咱搁一遍倒转来，啊看咱要安怎尽力吼，认真尽力负责任，做咱应该会当做的遐代志。上帝对你有一个计划啊，对咱的教会。有一个期待啊！咱有当时啊，咱毋知影，
虽讲对未来咱无讲介清楚，总是你若看啊，回头转来看，咱就看见咱教会的历史，咱安怎咧进步，上帝安怎恩待咱。但是过去遮个代志，当咱10年前、20年前、30年前，咱去当阵咧头前看的时阵，咱嘛无一定知影，咱嘛无一定会当看见讲，30年后的教会会是即种样。所以咱做伙凭着信心来看，来敲找上帝对咱的期待甲迄个计划。对这个故事咱搁一遍学习，知影讲咱若无尽咱的气力 ，we will never know。尽咱的气力，将咱每一个人上帝互咱无共款的恩赐甲才调，放伫迄个无共款的位的顶面，有迄个上好的可能性会当出来。了知咱人无共款迄是为着要互咱会当互相的配合。大家人拢共款敢若无啥物意思。人就是爱无共款，总是咱是合一的，咱是一做的，一个神，一个基督，一个肢体，一个教会。愿主祝福咱做伙相甲来祈祷。听愿主万军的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因为你听阮教训，从你的独生圣囝。享受互阮人类替阮担迄个担，最后阮来到你面前，你求讨，愿主你帮助阮，对相信、对接受上帝你恩典开始，帮助阮学习回应上帝你的听，也互阮具体的看见甲计划，阮让一步一步来对。实际的活出阮的信仰，为着阮的教会徛起一个所在，做伙来拍拼。愿主你开阮的心门，多谢你，多谢你，同心祈祷，感恩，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感谢主，透过牧师的会议，互咱搁一届来领受。咱用这首歌来做回应。刚才有时咱毋知影上帝的意思，但是咱尽力来拍拼。咱知影咱的救主耶稣伊要礼拜到咱的心内，成做咱的帮助。三个起立，用这首歌来回应。
爸上帝的疼惜，圣贤的帮助，甲咱正大家三个伫咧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免。